哦，小蜜，你看看蜂蜜有什么东西啊？没记得。一、二、三是什么？数字。对了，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 Maisy's first number 1, 2, and 3。梅西要跟我们一起来数数哦。One stripy tiger, go go go！ 你看这个数字一的那个条纹，就跟老虎身上的纹路一样哎。Two strolling tortoise, slow。啊，有两只什么？这是 tortoise 是什么东西啊？是陆龟哦，在路上生活的。乌龟。它们不会到水里面啊，它们是乌龟的一种。你有看到二的这个花纹跟乌龟身上的壳很像。Three spotted butterflies flutter fly， 有一二三三只蝴蝶哦，蝴蝶身上的点点刚好就在三的上面哦。再来是 four scaly yellow fish swimming on by， 有四条可爱的小黄鱼哦，一二三四，然后鱼的鳞片就在数字四上面哦。Size 5 swally snails happy in the rain， 有一二三四五，五只蜗牛，而且你们发现这个五上面有这个漩涡的图案，看得让人觉得好头晕哦。All together now, count to 5 again. 1, 2, 3, 4, 5。嗯，对不对？所以 1, 2, 3, 4, 5都在这里了。这就是 Maisy's first number 1, 2, 3, the end.